宋李中成归汉阳别业，刘仲卿流落征南疆，艰苦10万师，罢归无求业，老去乱名时。独立三边征，倾城一剑知。不忘江汉上，一步后何知？宋李中成归汉阳别业，刘仲卿流落征南疆，艰苦10万师，罢归无求业，老去乱名时。独立三边征，倾城一剑知。茫茫江汉上，一步后何知？